你们死得冤枉啊，不要哭了，可怜他们是不违法过你，快到快到嘴吧，到嘴，对，三公子，你快原罪告别，越远越好。莫为烫银去报信啊！大爸，你快走，你快走。今后有你，给你我心去好生。快走，快走吧啊！快走。这是有元帅临终立下的绣本啊啊，绣本哎，有元帅，老公快回老家去把绣本交给有夫人啊。哦哦，多谢你了，我这就委屈向有夫人报丧。有人来砸了，快走快走，朝那边走啊，那边。喂喂喂喂，你家三公子是在这一关吗？我怎么知道啊，老家伙，叫我孙孙。知道了，知道。王大人，丞相正等着你回话呢。是，来吧，谢相爷。好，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禀相爷，岳飞、岳云龙、张仙都在风波岭上结果了。一共是三个。对，三个。不对，应该是四个。四个。岳飞娃一个儿子岳林是跟到临安来的，你引我把他放了。下官先前实在不知而来怕人去拿，岳林已经逃跑了。王位，你带领捕快扑索官到汤阴院，将岳飞家家老少统统押到临安，听你发落。是。父啊，你死得好冤呐！有冤在。Thank you.
下的血本，见人像斩草之根，我们都死了，岂不是中了他的奸计吗？是啊，夫人，这家中不可久留，你们还是赶快逃走吧。逃到哪里去呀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对呀，逃到哪里去呀？啊！你等听了，奉景丞相谕旨，岳飞驾校不分老幼，接着一家领官，听而处之。什么？好，带路！你走，快走！不，娘，娘，走，这我们这走，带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老东西，哪里开始了？都要来啦！是，岳飞全家老小都一押到监堂。嗯，请相爷发落。嗯，不用我来动手。嗯，你将他发配云南泸沽广西安宁，交给蔡夫人发落便是。这，为何交接蔡夫人发落？臣才，是当年岳飞枪挑小梁王，你不知道？听说过，听说过啊。小梁王父亲十一盼望着报仇雪恨，已经等了18年了。哦，
你把岳飞驾校送与他去辞职，岂不正好送个人情？哦，丞相神机妙算，来个借刀杀。不必为皮，正是借刀杀人。是，是要加进去。将此信免交梁王府差夫人，把事情办好了，再回来见我。是，是。请丞相有礼，岳飞驾校步步进进，也送云南边关。也去云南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去问景丞相去。上路！上路！Oh!
三宝，来，来来来，有胆量的上来比一比啊！殿下没有什么，等等啊，好好好。请请，哎哎哎哎哎哎哎好好，讲清清清。哎，沈将军，你看这对军少年无你之后啊，不顾命长。我看他无你高强，出来拔菜。郡主，你太夸奖他了。沈将军，你告他比武吗？只要郡主有令，沈宝谁到进来，只怕伤了他一条小命。哎，比武场上难免遇伤，怕什么？快去！遵命。请你的小命。到两王面前禀礼去，请两王发落。三宝，你此次撤退，万不退下。嘿，哥哥，叫他过来吧。好，庄子，请等一等。请过来。参见两王，参见郡主。免礼免礼。哈哈哈哈哈哈，千钧一发，一将难求啊！啊，姑姑，姑姑，
把他留下来。好啊，好，嗯，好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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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
故作一表神采。福儿，在你早病得人可喜可贺，在军营中好好安置。是，孩儿已命他为军中副将。好，母亲，母亲，千钧一发，一将难求，军上将领只在府中。啊！哎呦，母亲，孩儿可以暂时请教他吗？嗯。母亲，母亲，好吧，就让张将军住在府中，我去为他安置。嗯，张将军，随我来。这，哎呀，快走呀，快走！莫非你妹妹看上了他？好像是，好像是啊！殿下，
停下停下停下，不管路了，今天就住在这里。是，不管路了，不管路了啊，不管了。娘，这香三姑。夫人，不要难过，三公子已经远走高飞了，定位平安无事的，快进去歇歇吧。啊，进去。快进去。就在这里安息，你看可好啊？好一个金枝所在！这是当年我父亲的洞书房。临终的书房？临终大人是？家父便是当年的小梁王在归呀。啊，小梁王在归？怎么，你听说过？听说过，听说过。将军来，好，到这里来看看。张将军，你看，张将军，这些兵书都是家父读过的。兵书，你随便看看吧。好，好。将军请安息，明日再来请教。宋郡主，我走啦。来来来，快一点快一点，快！王大人之命，今晚你们只在这里。啊！你们叫有夫人阻止在旁，真是岂有此理！王大人吩咐，我身不由己啊！你啊！夫人。王大人不怀好意，讲也没有用。娘，我肚子饿，我要去买。好好，我去买，我去买啊！噗！哎，好，大人，来来来来来，噗，你去。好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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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梁王在归，
得包裹藏，甚至不了金娘走家门。想当年京城的会他比武，我的武强挑两王要为最好，最好，最好，最好啊！好好好，哎，好啊！来来来，啊，殿下，这就是岳夫人哦，夫人，哦，不知岳夫人到此，这点酒菜就留表我对岳元帅的一片敬仰之心吧。殿下，殿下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夫人，快用碗吧。多谢殿下告你。请问殿下，这里是什么地方啊？这里是岭南地界，再过一百里便到南宁州了。南宁州，南宁州啊！夫人，你快用碗吧。殿下，哦哦，你快去吧啊！哎，你快去吧啊！殿下，哎，好，来了来了。暖宁州，伯伯，你妈吃完吧。嗯，啊，你们先吃吧。暖宁州，难听的。登陆大王归扬州，要到广西少元玉，梁王镇守暖宁的御我岳家，于是走。这难了，莫非要借刀杀人？用我们，伯伯，当年公公枪跳下梁王，不知列下生死分数，死伤不仁吗？唉，身被他们扎了，家也被他们抄了，到哪里去找生死分数啊？生死分数，夫人，老奴待在身边。啊，怎么，你带来了？嗯，啊，哟，真是多亏你了。是啊。文书三载，只盼那三夫人不肯认账啊。这
是啊，听天由命吧。娘，明天要碰到贼人吗？这，是的。啊。天真的是难人走，难免冤家女对头。母亲，贼号。啊，夫人，请。嗯。春香，在。你小姐怎么晚不来吃饭啊？这。哦，母亲，你看，喏。哦。张将军，嗯，我要送你一样东西。哦，你等着。嗯，母亲，
妹妹呀，整天陪着长林，连碗也不要吃了。自从长林来退居，你妹妹变了一个京城有王大人求见。啊，哦，打开左门，撤进。撤进，是，撤进。奇怪，奇怪啊，王大人不远千里而来，不知有何见教？夫人啊，下官问锦城乡之民，一来向蔡夫人请安，二来嘛向两王殿下报喜呀、啊。哦，这喜从何来呀、啊？殿下，当前晚谁与锦城乡，以为你家报了不共戴天之仇，岂非大喜呀？此话怎讲？你家的臣神岳飞已被处死了。啊！好啊！多谢万岁隆恩，多谢请丞相。听说岳飞率领大军正在抗击金兵。之后就处死了你。这个，啊，夫人有所不知，那亚飞抗金世家本不是真，用兵之中没犯朝廷，打奸之中恶贯满盈，故而将他处死了。此话当真？千真万确。好啊，岳飞原来是个奸臣。小白不觉谢天恩，十八年关在一半生，奋不顾身也不会扛，不许你亲去吧。是。
金寸步薄里，我难抗身，退一退不开，十也十不清，他那里一片真金也似乎真自我，心头发愁难自平。哎，他又来了。哎，张将军，张将军守在这里干什么？走，那边去看看。走呀！快走！我来鬼子神。这是赵兵兵来人了。赵兵来人了。赵将军，怎么一提起赵兵你就不高兴了？没没，我很高兴啊。高兴就好。那这请将军收下。这是为何？我见你身上没有宝剑，搿双捏把佩戴呀。好剑，好剑，多谢君主赠赐宝剑。你可是多谢拿什么来寻我啊？这，莫非是一句空话？长林留了他乡，实在无物相携。我知你武艺高强，正想请教一下。君子，请教不管。请教不管，我与你比过高低。起棍！哼，换肩。君主武艺高强，长林官拜下府。虚的骗人，快接！王大人，请再饮一杯。下官武功不受了，再饮一杯嘛，应当再报一喜呀。哦，还有什么喜？请看锦城乡的素心脑、哦、大宋丞相锦贵，自是两王府在夫人帐次，要问两王几任将见，不缺几品，他将岳飞家人老小一切接来，听凭在夫人与两王殿下处置，以为王礼。好，岳飞家小人在哪里？已经要到附近听命啊。好啊，宝锤失衡，痛快，大快人心，干啊！多谢苍天报应，明日便是清明，将岳家老小血气父王告为王礼。君子，君子怎么样了？君子，张将军好金发啊！君子过奖了。君子，你有喜事了？就是你喜事多。朝廷里来的人说，岳飞背叛朝廷，已经出事，
京城乡民人一见月将老小到来，让梁王报仇雪恨啊！哼，好啊，万岁又非是抗金名将，原来是报恩国之臣，也配无言啊！你是什么？岳家军精忠报国，谁人不知，哪个不晓？只因见证里通外国，无言也非，杀害众人。岳飞我家有三无之人，不共戴天，你竟敢为他死亡？这，我是听他人所言。也罢，一月死亡要当心。是。走你是何人？岳飞之妻李氏。啊！押进府牢。走走走走！娘，娘，你们不要这样！啊！不得无礼。张林，你这是做什么？张林。哎呀，你们乱糟糟做什么？让我来问个明白。张林，跟我走。不，走。娘，娘，躺下，算。哎，不，走，走。你是何人？月云之妻。共鼎进，也要进去。是，走。那你呢？岳飞之女。带走。不，我要我弟弟在一起。好啊，看样子你是岳飞的小儿子咯。不错，我是岳飞之子岳霆，你是哪个奸臣？混账！弟弟，把这小畜生押进牢去。少爷，你们不要这样。哎呦，小公子，小子，东西，你是什么人？我是岳飞家臣岳安，岳飞一门忠烈，你们不可如此啊！走开！你不过是个家奴，放你一条生路，滚吧！不，我死也不离开岳家主人，你们。不可再忠良啊！无色，来人，将他偷去充当儿子。是，走。你们不可再忠良。就打，就打。走，走走走走走走，进去。两王有令，小心看守，不许他们吃饭，不许他们喝水。明日清明，五日三刻，开刀血祭先王。听清楚了吗？听清楚了，听清楚了。唉，媳妇，方才我看到三儿有灵来，我也看见三弟了，不知何故，改名张令。我也看见。嘘，轻声。此事不可声张啊！娘，我看我要喝水。哦，丁儿，忍耐一些。不，我要喝水。是的，身在屋檐下，怎能不低头啊？我绝不低头。我要喝水。唉。
站住！你想干什么？我是叫花的，我是叫花的。哼哼，你要小心了，叫花。花的，我是叫花的。哦，张小将军，岳家人王关在哪里？那边。快把老门打开。这两王幽灵呢？是两王没我捡来，快快打开老门。是是是是是。快快啊！是啊，好好好。小将军，你去吧，没你的事。哎，是是是。母亲，三儿，三弟，嫂嫂，妹妹，姑姑，弟弟，姑姑，三儿，你怎么也到这里来了？我，你疯了吗？快离开这里！快离开这里呀！娘。满不了全家是富贵，明日大难降临，孩儿平时来孝敬，此地偏可不能离。娘，快整我射出去！不能啊，镇王府里外三人千分飞，朕挂不得中王独门，独老五一独宋死，我岳家一马也难离，东落燕京与我比，此事有待比去关注。三弟，你真无毒，岳家之身只剩下你一人，难以活路，你快走吧。三姑，你快走吧，走呀。弟弟，三弟，三姑，走吧。妈，灵儿，今日分手是永别。远走高飞去边走，莫忘尽忠报国志，莫忘为吾许愿走。你无情临终的血本家娘，今夜三更，我一定设法来救你们。